法师，诸位同学，明天是中国年的除夕啊，我们在这个地方聚会啊，也是彼此啊在一起度这个新年。同学们有许多呢。要回去跟家人团圆，所以明天我们的讲经呢，停一天，啊，大家也放我一天假。那么初一呢，我们就恢复正常，啊，这初一讲经的时间，哎，我想大家都知道了，啊，新年一年又过去了。在佛门里面呢，每一天我们都念警钟记，啊，警测自己，时日已过，命亦随减。那过一年呢，我们的寿命就少了一年，啊，所以这个一般人呢，好像年节这种庆贺。庆贺实在没什么意思，啊！诸位想想，寿命一天一天、一年年减少了，还有什么好庆贺的？如果一年一年增加了，这就值得庆贺着；一年比一年少了，还有什么好庆贺的？啊！所以，毕竟还是佛陀有智慧，啊，警惕我们，啊，要认真努力。在这一生当中啊，求得了脱生死，啊，那这个就是正确的了，啊，那么寿命一天一天少了，那我们就格外要加紧努力，啊，佛法在中国传到中国来啊，这将近2000年了。2000年当中啊，依照佛法学习修行啊，确确实实脱离六道轮回，脱离十法界的人不在少数啊，尤其是世尊呢为我们说的这个待业往生的法门啊，善导大师告诉我，这个法门是万修万人去啊！啊，如果我们这一生遇到这个法门，把这个法门呢看作是我们一生当中最重要的一桩大事啊！为什么呢？无始劫以来，哪一个人不想？脱离苦海的啊，那为什么脱离不了呢？一个就是没有遇到这个法门，另外一种呢，遇到这个法门呢疏忽了啊，还没有把这个世缘放下啊，所以在临终往生的时候造成了障碍啊，这是值得我们深深警惕的，希望我们这一生不再错过，那就真正值得庆幸了啊！所以我们这些年来每年过年呢啊，我们正是年节嘛，有作兴啊贺年卡，我们的贺年卡上也印上啊，岁岁平安，年年如意，但是我们上面加了一句：“祝我莫作，岁岁平安；
众善奉行，年年如意。啊，希望我们记住诸恶莫作，众善奉行。那今天是我们第26次的答复问题，啊，26也是很吉祥的数字，啊，今年的年终啊。那么现在这个第一部分呢，是中国同学提问，啊，它有三个问题。第一个问题是，目前中国国内出现一股过学热，在中小学乃至社会上讲《易经》《论语》等经典的各种讲座不少，好似各种补药十全大补，补方全，如何使受教育者消化吸收？是这样做对吗？这个做法呢，未尝不是一个好事，啊，好在什么地方呢？提醒大家，啊，中国国学还是很有价值的，啊，应当要学习的，啊，至于，啊，你说到如何使受教育者消化吸收，这句话说得好。要怎样才能消化，才能吸收呢？啊，古德常常跟我们说，礼要是没有了，儒就没有了；戒律没有了，佛就没有了。啊，这两句话说得好啊。啊，如落实就是在理，啊，落实在日常生活当中，啊，希望真正能够啊得到所谓是孔颜之乐，啊，孔子颜回那一种生活的乐趣，啊，佛法呢，如果没有戒呢，佛就没有。没有戒的佛就叫做佛学，啊，你是搞佛学不是学佛，啊，搞佛学你可以在这个世间拿几个佛学布施，啊，但是与你生活这个苦乐不相干，就是利苦得乐这个效果你得不到啊。啊，破迷开悟，利苦得乐，那没有你的份，啊，那理要是没有了啊，你是搞儒学，不是学儒，啊，换一句话说，孔颜之乐，你无法体会，啊，那么如果是真正学儒，学佛，你就重视理，重视戒。啊，从哪里学起呢？学儒要从《弟子规》学起。啊，学佛呢要从《十善业道》学起。啊，这个是讲到最根本的地方。啊，所以没有《弟子规》的修养，你就学不到儒。啊，这个《易经》《论语》所谓四书十三经之类的，啊，确实变成一种学术了，啊，入学了，啊，如何能把儒家这些经典呢落实到自己的生活，变成自己精神上的粮食，啊，精神的养分，那就不一样了，那你就是现代的孔子。现代的孟子，啊，你真正得到像佛法讲的法喜充满，啊，你真正得到，啊，那没有十善业，啊，无论是你受三规五戒、具足戒、菩萨戒，
都是有名无实。啊，你讲佛教众多经典，说得天花乱坠，那从前李老师给我们说的，你该怎么生死还是怎么生死，啊，依旧搞六道轮回。啊，所以这个事实一定要知道。啊，所以这个过学热好事情，啊，真正去学。啊，这个才有受用啊！要学，这些年来我们提倡《弟子规》，啊，现在社会上对这个科目逐渐也重视了，啊，我们现在向国外、向全世界来推广，啊，一定啊要百分之百的落实，啊，能落实《弟子规》，这个世界上许许多多的冲突自然化解。啊，安定和平一定会实现。然后再有能力，啊，你去学这些经教，啊，学这些《论语》《易经》呢，那才有受用。啊，所以没有基础啊，学这个很难。啊，第二个问题，他说钱穆老先生说过。中国人的核心思想就是理，它是整个中国人世界里一切习俗行为的准则。说当今大部分中国人不懂中国古代的礼仪礼乐，在人本教育过程当中，礼是占什么样的位置？啊，这个刚才说过了，没有儒啊，没有礼就没有儒，你才晓得。礼就是中国传统教育的落实。啊，没有礼呢，这个教育虽然讲得再多，不能落实，就是不能变成我们日常生活的规范。啊，那么换一句话说，这种学问学了有什么用？啊，就变成所学非所用了。啊，所以可见的。礼非常重要，但是人为什么不学礼呢？啊，中国的核心思想还不是礼。啊，中国核心思想孝悌，那是核心思想啊。人如果真正有孝悌之心啊，他一定就受礼。那礼对他来讲是很自然的，啊，现在人不孝父母啊，啊，不敬兄长啊，那这个问题严重啊，啊，我们讲学也讲了这么多年，讲儒家的，啊，就讲中国传统的，伦理道德。啊，确确实实可以追溯到五千年。啊，老祖宗教我们什么呢？教我们伦理道德。啊，伦理道德的核心就是五伦里头头一条，父子有亲，这才是核心。啊，亲，父子的亲爱。啊，教育就是从这个地方建立的。啊，教育的目的是什么呢？就是希望父子这种亲爱一生永远不会变质，这个是教育的目的啊。啊，第二个目标呢，是要把父子亲爱这种亲爱扩大。啊，你会爱兄弟，爱家庭，爱家族，啊，爱你的邻里乡党，爱社会，爱国家，爱世界一切众生，把这个爱发扬光大了。啊，礼是手段，
不是目的，啊，是规范，啊，爱才是真正的核心思想，啊，所以中国几千年的教育，爱的教育啊，这个爱是天性的，每一个人都有啊，啊，那现在为什么没有呢？你迷失了自信啊，啊，这就是佛家讲的慈悲呀。你看，其外国其他宗教讲的神爱世人，啊，所以古圣先贤讲的是一个中心。啊，无世间无论哪个宗教，啊，没有不说孝顺父母的。啊，这个佛家教学，你看看我们所依靠的净业三福。第一句孝养父母，奉师师长，啊，所以佛教是教育，啊，是师道，师道建立在孝道的基础上，啊，现在佛教为什么衰了？因为没有孝道了，没有孝道就是佛教已经没有基础了，像盖大楼一样没有地基，啊，这是佛教不能够兴旺。啊，佛教要兴旺，头一个要把儒兴起来。啊，所以我们提倡学习《弟子规》，啊，《弟子规》是儒家的根。啊，这个儒家讲孝悌忠信，就落实在《弟子规》里头。啊，是用这个方式来把它做到。啊，然后就佛法就不难学习了。啊，在家学佛，这个十善业、三规五戒，你很容易做到。你是真正的佛弟子。啊，出家像沙弥律仪、比丘戒、菩萨戒，也都可以做得到。啊，你也有根呐、啊。现在做不到是你没有根呐、啊。这个重要性呢，我们要知道啊，确实它是行为的准则啊，这个是讲习当中常讲啊，祖师大德常常告诉我们的，禅是佛性啊，教是佛的言语，戒律是佛的行为啊，礼是儒的行为。啊，戒是佛的行为，啊，这个三个是一体的，有一个三个都有，一个没有了三个都没有，啊，一二三，三二一是顶支三足啊，啊，它有连带关系。第三，在迎接2006年。到来之际，你能否给广大的教育工作者啊几句忠告，以明确教育的目的性啊，作为教育的领导者、教师、家长都应该注意哪些方面啊？感恩老法师，这个我们会说啊，特别是在。底下的两个星期，啊，印度尼西亚召开一个亚洲16国的宗教代表会议，啊，一方面是纪念郑和这个下西洋600周年，啊，那么也是学习这个郑和的精神。那说到郑和的精神，当然就会。谈到中国传统的教育，啊，人是教出来的，啊，圣人是教出来的，好人也是教出来的，坏人还是教出来的，就看你教些什么，啊，你教他什么，他就学什么，啊，那么现在这个社会，
做家长的，做老师的，啊，甚至于做这个教育领导的，都疏忽了。啊，现在我们把教育交给谁了呢？啊，交给电视，交给网络，交给这些明星。明星是社会的大导师，主导社会教育，啊，主导了一切。啊，他们教些什么呢？啊，教暴力，教色情，教杀盗淫妄。那这些年轻人从小到大都学的这个教育，这个社会怎么会不乱呢？啊，教出来的，这个我们要知道啊。啊，所以我跟这些传媒演艺人员说，我说你们可以救社会，也可以把社会埋葬掉。哎，就看你们走哪一条路了。哎，你要把世界毁掉，是轻而易举，天天干这个事情。啊，但是你也能救社会。啊，下面是王璐同学的提问，有八个问题。第一个问题，他说：“老法师曾说，人在断气后，助念14到24小时，就可以随顺风俗人情，予以活化和冷冻。但为何在《如何往生不退成佛》一书里提到，活化要在7天以后举行？”或至少要停放3天。如何往生不退成佛？这个书的原名呢，叫《学这个赤宗须知》啊。那赤宗须知呢，大家不好懂，所以我们就把它换了一个名称。啊，这个是古大德给我们教导的，应该要依教奉行。那么现在你停放3天，停放7天，现在社会他不许可你啊，那怎么办呢？啊，希望国家呢改变法律，啊，那就希望你们大家努力了，你们将来做了参议员、众议员，你才有这个能力啊，啊，否则的话的时候，你叫谁来改呢？啊，如果要不能改，我们一定要遵守国家法令规章。就是现在的医院里面，人一断气之后10分钟，就要送太平间。就把它冰冻起来了。啊，那这个是在我们佛门习俗里面讲，这是很可怕的事情。啊，为什么？人断气之后，神识没离开。啊，那一般讲呢，神识至少是8个小时之后才离开。啊，所以断气之后啊，8个小时助念，那是关键时刻，啊，对他最有利的。啊，8个小时你不要去碰他，啊，为什么呢？他还是有知觉，你碰他，他有痛苦，啊，他会起嗔恨心，啊，那临终起嗔恨心，这是非常麻烦的事情，啊，嗔恨多到。啊，所以不要叫他生烦恼啊！这个时候啊，帮助他念佛好，帮助他念佛，提醒他念佛。啊，希望他跟着念佛，这个好。啊，那么讲到12个小时、14个小时最安全。啊，8个小时是离开快的。
啊，到12个小时、14个小时，应该是离开了，没有问题了。啊，那24个小时，那个福报就太大了。啊，绝对不是普通人能做得到的。啊，你今天在医院里面是绝对不许哭。啊，他这个不会答应你的。啊，那么像台湾是佛教的地方，啊，香港的法律就不行。 啊，他就不答应你。啊，所以在中国，虽然有法律，他还有人情。啊，法律上规定的时候，这个10分钟之后离开，哎，可是那些医生、护士会帮助你，哎，他睡着了，啊，他睡着了，不要去碰他，哎，那这就是通融。啊，他可以帮助你到8小时、12小时、14小时。 那我们韩馆长往生的时候就14个小时，啊，医生护士帮忙啊，啊，就是到那个时候了，医院才宣布，哦，他已经走了，啊，大概有10分钟了，离开，实际上他已经走了10几个小时了，啊，所以这是中国人有人情啊，外国人他不讲人情啊，啊，他是依法办事，他不说人情啊。 啊，所以中国这上有融通。啊，所以过去我也曾经给同学们说过，人到病重的时候不要在香港往生，啊，不可以在外国往生，赶快回中国来。啊，那么这个是，当然，啊，能够停3天或者停7天。 很好，啊，这个也是对他的怀念，啊，也是人道啊，啊，不忍心呢，把他很快就埋葬，啊，那么这个3天到7天的时候，你再看他的变化，对我们学佛的人啊，增长信心。啊，第一个学佛的人说，他身体柔软。 7天还是柔软的，啊，韩馆长这个入殓呢是7天，7天再给他洗澡换油，全身柔软，这大家生信心啊，啊，而且是容貌的时候、相貌的时候是越变越好，变得更年轻，啊，你看他确确实实像在睡觉，啊，不像是有病的样子。 这个给一般人的时候增长很大的信心啊。第二个问题，他说：“请问在家人吃素，应吃常素和肉边菜，喝6日斋，对于年纪大者如何做最恰当？”这个吃素啊，也是随缘，也是个人发心。 当然，最好呢是吃常素，啊，尤其在现代这个社会，啊，素食对身体还是比较健康，啊，这个肉食啊非常麻烦，都是带着很多病菌，你吃这些东西啊，就生奇奇怪怪的病，这病从口入，啊，我跟诸位讲过几次。 去年春天，我到山东沁源去访问，当地领导啊陪同我参观一个养鸭的工厂，养鸭的啊，我去参观，看到很多的小鸭。 啊，这个小，他们拿一只放在我手掌上，跟我手掌一样大，跟我手掌一样，那小鸭。那个管理人就问我说：“法师，你看看，这个小鸭子有几天了？”我一想，至少啊1个星期到10天，它才能长这么大了。你看那个鸭蛋只有那么一点点大了。
它长这么大了，我说至少是一个星期到十天。他告诉我昨天生的，我吓了一跳啊！昨天生，今天怎么长这么大？喂的那些饲料啊，都是化学肥料，化学饲料吃了之后，让它赶快长。哎呀，我说那你这一只鸭子长大了要送去卖的时候，大概多少时间呢？两三个星期。你说这还能吃吗？那回来之后我就告诉他了，鸡蛋鸭蛋都不可以吃。为什么？不正常啊。那我们从小是在农村里面长大的啊，养一只鸡啊差不多要半年呢，才杀它。养一只猪的时候差不多都是一年呢，养春天养到冬天过年的时候才杀猪啊。现在我听说猪好像只有不到两个月，这个鸡鸭就是两三个星期，这怎么能吃啊？太可怕了。那你想起来海鲜啊，水里面说比较好一点，现在要靠不住，海水的污染非常严重啊，所以无论吃什么东西，病从哪来的？吃来的嘛，病从口入嘛。吃素比较好一点啊，吃素也有麻烦啊，素是蔬菜农药啊。连稻米里面都掺杂什么呢？这个是化石粉，我听说。那米好看呢，漂亮啊。现在真的是像李老师从前讲，现在人没有福啊，哪里是吃饭的？三餐服毒。每一天三次服毒，这是要命的事情。所以这是我们不能不知道的。你先真了解事实真相，你就会选择，还是素食，对人体健康啊比较安全一点。当然最好的方法呢，自己种菜。自己耕种自己吃是最安全的。那么在香港这个地方，你找不到土地了。你就很困难了。那我们在澳洲呢，我们现在自己种。我们有很大的菜园，我们的菜园每天可以提供300人吃饭。所以不需要到外面去买菜。所以这个是最安全的。这个营养一定要晓得，这是我们说过多少次，营养是能量的补充。每一个人消耗能量并不相同，有的人消耗很少，有的人消耗很多，要依照你消耗的比例，一定要补充，你身体才会健康。你消耗多的，你补充少，你会生病。消耗少的，你补充多没用处。也都排泄掉。所以这个道理要懂。那消耗，我们明了，大概是95%消耗在妄念上，胡思乱想，一天到晚胡思乱想，这个消耗量最大。对于你每一天工作劳心劳力，消耗都不大。我跟李老师在一起10年，他大概是30多岁的时候就开始素食，
啊，一直终身，他97岁走的，身体非常健康，一天吃一餐。那他的工作量呢，差不多是我们平常人5个人的工作量。你说工作量多大？啊，你要跟他见面，至少1个星期之前给他约定，他排时间跟你见面。临时去找他，决定没办法，他的时间排满了。啊，这个大家都知道，一天吃一餐。啊，所以我们从这个这么长的时间就知道，这个消耗啊，能量消耗啊，与一个人的这个工作，啊，劳心劳力不大，啊，真正像这个消耗的全是妄想，啊，妄想分别执着的胡思乱想，这个消耗大。那么你要想减少饮食呢，你就修清净心。心欲清净呢，到时候自然就减少了，是不想吃了。啊，饿不饿呢？不饿。啊，一天不吃也不饿。啊，2天不吃也不饿。啊，妄念少了，这个很重要。心欲清净。消耗量越少。第三个问题说，弟子目前只受三规，尚未受戒，但时宗啊在守戒啊，就是持戒，完全素食，可是有时需要为人做三斤肉和鸡蛋，请问是否为杀生？三斤肉没有杀生，那个不是你杀的，啊，所以是，这个没有听到杀，啊，没有这个看到杀，啊，不是为我杀的，这个叫三斤肉，啊，这是从前出家人呢，在外面偷钵，啊，人家供养这个肉食啊，就是三斤肉，你没有看到他杀。你没有听到啥，他也不是为你杀的，啊，这是在那个时候社会环境，啊，用佛法总是慈悲为本呢，方便为门。你要吃素食，人家要特别用素食来供养你，给人添麻烦，啊，这就不慈悲了，啊，所以佛法是恒顺众生，啊，是这个意思。这个没问题啊。第四个问题说，明朝郑和7次下西洋，发现新大陆，证明当时中国的科技、航海的发展都非常了不起。但为什么最后啊，中国全面封海，不再继续为外界交流？这个与中国这个传统教育有关系啊。中国传统的教育我们知道是爱的教育啊，是爱的教育啊，也是个保守的教育，不会侵犯别人。用现在的话说了，没有扩张领土的野心啊，绝对没这个念头啊，不会也侵犯别人。那么郑和下西洋的目的，实在讲呢，是明成祖怀疑惠帝，就是他前面的一个皇帝惠帝逃到海外去了啊，所以他始终是想知道他的踪迹。啊，这个是一桩事情，啊，另外呢，也想展示这个中国的国力，啊，
对外国人呢展示，跟外国人交朋友，展示并不想侵占的这个土地，是希望呢，就像现在这个外交，希望外国人呢都能到中国来进贡，来朝见呢中国的皇帝，对中国皇帝一种尊重，所以他有这么一个心理，但是每一次这个下西洋啊，他的船队呀，在当时可以说是世界上最强大的海军部队，船只每一次出去啊，都将近有100艘船，那个船都很庞大，都是我们无法想象的，那么他自己坐的这宝船呢，宝船大概，出去的时候都有好几十艘啊，那宝船的长度，这些有记载，有150米长，就是150公尺，那个北京的太和殿，2个太和殿那么长，所以你看到那种长船的时候，就像现在的航空母舰一样，那么大的船，带人也多，每一次出去的时候，都是2万多人，将近3万人。这么大的一个舰队，等一次出去回来的时候，差不多是2年的时间，政府的负担可想而知啊，那是都在财政开销啊，很庞大的一个支出，那这些外国他经历30多个国家了，也确实是发现新大陆，所以到美国，他比哥伦布早70年。到澳大利亚，比那个库克船长啊早350年。环绕地球一周呢，比墨者伦早100年。所以确确实实发现全世界呀，全球啊是中国人，不是外国人，中国人比他们早太多了，但是中国人呢，对这个没兴趣，是不是？发现什么世界，对这个没兴趣，所以因为这个耗费的这个过力啊太大了，所以许多人反对，那个明成祖对这是很有兴趣。他的儿子继承王位之后啊，对这个就兴趣不大了，所以把这个桩事情啊就停止了，实在讲开销的确是太大，你说每一次那么多人在海上风险太多，那真是探险的，所以人员的伤亡，这个船只的损失，回来之后啊，就都能看到，回来真是。佛菩萨保佑，侥幸回来的，所以很不容易，这是引起一般人的反对。那么这个与中国传统文化有很大的关系，对中国没有发展土地的野心，没有侵占别人的这种意念，所以他出去访问其次活动呢都是外交，都是交朋友，研究这些，这是每一个族群的文化，各个地方的这些物产，所以带回来的，是各个地方的土产，那么中国人对人厚道。外国人送那些礼物，中国人一定有回礼，回礼一定比他更多。那么确实在外交上呢产生了很大的作用，很多国家的元首都到中国来朝贡，
坐他们的船，然后还要把他送回去。那在中国的接待，也让他们很欢喜，很敬仰。那个接待不是几天的，一住都住好几个月，因为船的时候一定要看气候风，你比如他出海的时候，都是每年九月，那九月这个风向的时候往南吹，从北往南走，那回来的时候恰恰就相反，所以你一年只有这两次气候风，你翻船嘛。所以这些人到中国来的时候，在中国居住至少要住半年。这个中国要招待这么多贵宾啊，要招待半年的，不是短时间的。这个原因呢是在此地。所以以后大概是这个政府跟民间都想，不要再干这个傻事了，是吧？这个事情是亏本的事情，不是赚钱的，是吧？所以跟外国人呢，这个探险目标不相同，他们真的是建立殖民地，我们中国从来政和七次没有这个发展殖民地的。下面一个问题是，郑和下西洋的成绩不被当时朝野所重视，但600年后啊，在今天国际舞台上却代表中国人爱好和平的民族精神，在英国上来说，功与过到底哪个大？那在现在看的时候呢，他的功大，他的过小。为全世界展现的，那这是证明，这史实上做证明。事实做证明，中国是个爱好和平的民族。确确实实对现在西方人常讲的中国威胁论呢，那这是最好的证明。中国绝对不会威胁别人，不会威胁其他国家民族，是个非常爱好和平的。这个是它有根，你要相信这个根，他的这个从小所教的就是爱的教育，不过我们中国传统教育现在已经中断大概100年，满清亡国之后，到民国，民国初年，还有，还重视，大概民国20年之后，26年呢抗战，就整个社会大乱了。所以我小时候在家庭在家乡住乡下，我10岁离开从小那个10年还受传统教育的熏陶，那比我小个5、6岁的那就完全没有了，他们就没有受到这个教育了，虽然是时间不长但是这个5、6年那个根根很深，确实会影响一生。这就是中国从谚语所说的“3岁看80，7岁看终身”呢，这很有道理。如果不是那么样严格传统教育，那这两句话讲不通的。这两句话一定是在这个中国伦理教育，才可以这样说法。因为中国教育开始是小孩出生下来就开始教育，不是等他会说话，他出生3、4天他会看他会听，那么就做父母的最重要是做父母大人，在他面前言谈举止都要端正，为什么呢？这个时候他的印象是最深刻，所以从生下来的时候给他最好的印象，都是正面的，绝对没有负面，都是善的，没有恶的，这样3年下来之后那就根深蒂固，3岁他就有能力辨别善恶，
这个是对的，那个是错的，他就有能力。啊，所以说三岁看八十啊，啊，根深蒂固啊。啊，所以这个中国传统教育在全世界找不到第二家。啊，所以父母的责任太大了。啊，特别是母亲呢，那母亲真的是圣人的，啊，不是凡人的。啊，你家里会不会有人才出来？有没有善人出来？有没有圣人出来？完全是母亲的责任。啊，我前面跟诸位报告过，现在这个家庭主妇称太太。啊，为什么称太太？你要晓得这个来源，你就知道了。啊，太太是什么？周朝开国，啊，三位夫人。教养的儿孙都是圣人啊，他们的名字，这三位夫人啊，第一位是太姜啊，周文王的祖母啊，太姜，他的母亲呢太任啊，他自己的夫人太姒啊，自己夫人的生的是武王周公啊，孔子心目当中最尊敬的就是周公圣人啊，这三个做母亲的会教啊，真正认真负责教自己的儿女啊，儿女都成为圣人了啊，所以以后的时候称这个家庭主妇称太太，就是希望你要学太姜太姒太人啊，这家庭妇女要学他了啊，那不但是你家有福啊，全国的人有福，全世界人有福啊，所以教育儿女的时候不是为自己家里，是为国家，为民族，为全世界，你想你看这个任务多重啊，这个都有意义啊，所以这样的教育在全世界其他的国家民族没有看到啊，不能说没有，少数啊，中国是多数。啊，第六个问题是，三国时代诸葛亮发明木牛流马，以机械代替人工，表示中国的科技至少在2000年前已经发展，为什么不保留下来利益大众，使得现在中国人因科技文明不如西方，丧失民族自信心。这个丧失民族自信心呢，不在这个上面啊，而是什么呢？而是疏忽了中国传统教学啊。那么中国是在讲科学技术发展非常之早啊，在上古时代，这大家都知道啊，指南针、火药都是中国发明的啊。在王莽的时代，就有人发明滑翔机飞行啊。三国的时代，诸葛亮发明的木牛流马，机械化的运输，为什么统统毁掉，不留个后世啊？是不是他们的自私呢？给诸位说，不是的啊，他们真的是有学问的，有见识啊。啊，机械这个东西，科学技术的时候发明，如果不能跟伦理道德呢互相配合，科学技术是有害的呀。如果中国人早发明的时候不考虑这些问题的话，大概现在这个世界已经没有了，早就毁灭了。这个诸位要知道，你现在看西方这个发展你就晓得了，你看科学技术不说别的，造成的公害，造成的污染，这种公害污染就要人命啊。
现在是没有地方没有毒啊，有这个污染呢，水污染，海水的污染，河流的污染，将来的时候科学家提出警告了，可能再过个这个10年20年之后，空气里头都有毒，所以科学家的预测，50年之后，这个地球上不适合人类生存。所以他们现在研究的是移民到别的星球去。看看能不能成功。要不能成功说，所以科技文明毁灭世界，这个要知道，我们得是得一点点小便宜，但是你付出的代价太大了，得不偿失啊。中国古人懂得这个道理，所以您可以伦理道德的这种教育的时候发扬光大，科学技术的时候慢慢再来，把它推迟，不是那么着急，就是首先要做好人，人要有好心，要有爱心，要学着能够真正能够爱别人，关怀别人，照顾别人，与一切大众互助合作，这个比什么都重要。那么今天整个世界就缺少这个东西，人变成贪婪，变成自私自利，有没有好处呢？一点好处没有，真叫是害自己害别人，没有一点利益是真正可以得到的，这个是伦理道德的教育，还得要加上因果的教育，因果报应那都是事实。第七个问题，这在历史上岳飞是民族英雄，最后高宗九道金牌赐死，他黯然接受，如果岳飞真明白皇帝的心意，为什么还要恢复北方？如果不听皇帝的话，他为什么不反抗金牌，继续复兴北方？到底应该如何做才是更有智慧的忠臣？他的做法就是最有智慧的忠臣。这个我们要知道，这叫现身说法，表演给大家看，表演给社会大众看，所以虽然他没有成功，他死了，但是死后受到全国人民的尊敬，那这就是他的成功。今天他的庙在杭州，在西湖边上，他的坟墓也在那边。你说哪一个海内外的游客到那边观光旅游，不到那个地方向岳飞行39公里呢？秦桧夫妇两个造成铁像，跪在坟墓的面前，跪在那个地方。所以我说，岳飞、秦桧都是我们的民族英雄。我们要用平等心来看待，都是教训我们的。岳飞教训我们要尽忠报国，秦桧教训我们不要做汉奸，做汉奸就是这样的下场。所以你到那边看的时候呢，应当做好人，不要做坏人。这个教育的意义就太深太深了。如果当时他也是反抗，那他是叛逆。这个不是他母亲教给他的，
他母亲教给他的是，在家要尽孝，在外啊，在国家要尽忠。啊，所以这个你要从中国传统教育里面去看，你才能够理解。啊，他为什么要接受？最后一个问题说，印光大师说，清朝雍正皇帝是尘缘再来的大菩萨，是否代表他所做的一切事都是正确无误？啊，即使他最后啊杀了自己的儿子，希望啊避免王位争夺的祸害，都是善巧方便。大菩萨再来。大权作六，那不是我们凡情能够想象得到的。啊，如果大菩萨再来的话呢，他知道每一个人过去未来，啊，知道前因后果，那是那个我们凡夫没法子想象，啊，我们凡夫也做不到，啊，你只有好好修行，啊，将来你修行的功夫超过他。你就知道他了，哎，你要为了解他这个真正状况呢，你好好的修行，啊，最好的时候，最方便的方法呢，自己有把握的念佛往生，生到西方极乐世界，这个事情你就通通都明白了，啊，否则话怎么讲也讲不清楚，啊，讲清楚了你也未必相信，是不是？还是你自己去证实最好。啊，到西方极乐世界，什么都真实了。不过他这个雍正确实对于儒释道三教啊，真下了功夫。啊，他真的是通达。我们今天讲这个宗教，这个和睦相处，啊，这就多元文化了，啊，那。这个世界上多元文化是应该是雍正皇帝是最初的创始人啊，他主张三教一家要团结一致。下面是中国同修提的问题啊，有八个问题啊。他说，我曾在病苦最深重的时期向佛菩萨发愿，捐一大笔款项做善事，之后我的身体逐渐呢恢复健康，可现在呢我心里有些反悔，不想捐这么多钱，只想拿出少部分的捐款，请问呢，我会不会遭受什么不好的果报？这个不好的果报等到了时候你晓得了。现在你不知道，等到的时候你就知道了。啊，这个因果报应的这些书多看，多明白。哎，这个佛菩萨在许许多多经论里面教导我们求财富的方法，就是布施。啊，你命里头有财富，啊，这个算命讲啊，你命里有财库啊，哦，你的财库啊，财富很多啊，那是你前生所修的。啊，那么有的人命里财库少。啊，那像我命里头没有财富，啊，所以这个年轻的时候算命的，但你一生的时候贫贱，啊，贫是没有财，贱是没有地位，啊，贫贱到极处，那就是要饭，做乞丐的命，啊，我是这么样一个命，啊，我很相信，啊，因为什么呢？很多人都是这样告诉我。我很相信。那么这个命运呢，是前生的，前世
你们也修得好，前世不肯修布施，吝啬嘛，啊，所以这一生当中啊，就有贫穷下界。啊，那现在这些富贵人是过去生中都是乐善好施啊，所以他得这个果报。明了之后，我们对富贵人就不会怨天尤人，也不会羡慕，啊，但是这个命运呢，可以改造。啊，虽然是有命运，命运天天有加减乘除。啊，你有一个好的念头，做一桩好事，这命里就化加好。啊，起一个恶念呢，那就加减好啊。啊，天天有加减，啊，大善呢就成了，大恶呢就除了，天天有加减乘除，加减乘除是个变数。你命里头前生所做的那是常数，也定数，啊，所以可以改变，啊，《了凡四训》就是教给我们怎么改变法。啊，你看了凡先生，啊，他的命运财并不多，而且寿命也不长，53岁。啊，你看，他照云谷禅师教他这个方法。啊，改造命运，他真改了。啊，这个财富收入年年增加。啊，这个地位是年年提升。啊，他命里头没有功名，啊，没有功名说，他没有，他只有秀才。啊，这个举人进士的命他都没有。啊，但是他通通都考中了。啊，没有就变成有了，命里没有儿子，他得了一个好儿子。啊，这个寿命只有53岁，他活到74岁走的，多活20年。啊，这就是佛事门中有求必应呐。啊，过去生中没有布施，现在知道了，啊，知道就老师叫我修布施。啊，头一天见张家大师，他就叫我，啊，叫我布施，我说布施没有钱的。他说一块两块总有上，那是有，一块两块可以。啊，所以就学会了，啊，人家这个同学们就放生呢，啊，我就出个一块两块呀，啊，人家印经啊，我也送个3块5块呀，啊，常年这样做，也没有求回报，哎，真的，越施越多，啊，越施越多。啊，你看这些年来，我们不说别的，布施大藏经，我前几天算了一算的是，一共印送多少啊？啊，超过6500套。啊，这其他的都不算了。啊，这个都是从前连做梦都不敢想的。啊，我们哪敢想自己能拥有一套大藏经，不敢想啊！啊，越施越多啊！啊，财布施得财富，啊，法布施得聪明智慧，无为布施得健康长寿。以前算命算我的寿命只有45岁呀！啊，那我要是45岁。我这个延长寿命延长了35年了，啊，那还不知道还继续延长多少，不知道。啊，所以说，财布施、法布施、无为布施，啊，尽管去做，不要问收获，啊，真的是，后福无穷啊，啊，何必去想这些呢？只想到怎么样去帮助别人，啊，不要想自己。第二，在国内呀，有许多同学听老法师的光碟，非常欢喜，想发心皈依，不知老法师是否可以发皈依证给我们，应如何办理手续？
实在讲呢，这个皈依啊，是个形式。啊，这个没有什么重要性，啊，最重要的是你心里真正皈依了。啊，我们这几次所讲的《净行品》里面141愿，啊，里面就有三皈依。啊，而这次三皈依我讲得很详细，大概讲了3个小时。啊，可以跟过去所讲的互相对看呢做一个参考。啊，你要是真正发心皈依了，佛菩萨承认你啊。龙天善神承认你啊。你拿这样皈依证的也有时候不承认你，你是假的。你这个皈依证没效。啊，所以张家大师告诉我，佛法重实质不重形式。这个话讲的合情合理。啊，所以这张皈依证呢不重要。啊，有缘。啊，到这个地方来，啊，我们这个地方也有参加结缘皈依的，啊，可以，啊，没有呢，也就没有这个必要，啊，如果你是通信皈依，所以说这个都有弊病，啊，所以还是越少越好，啊，希望大家真的听经，啊，真的依教修行。这样就好。第三个问题是，听说老法师讲经提到北京有一位非常高明的大夫，有许多同修确实遇到一些非常痛苦的病症，找不到好医生，身心都非常痛苦，请问老法师可否提供这位高明中医的通信方式？我提过几次，这个老大夫啊，也很头痛了，人太多了，他应付不了了。啊，而实际上，在中国，好的中医也很多。啊，只要自己稍微去打听一下的，尤其是善心，啊，善心，他有感应。啊，真正善心求医，佛菩萨会帮助你。啊，我知道。高明的医生还是有，啊，不过现在是越来越少了，啊，大家都不愿意再学习了，啊，这个是也是中医里面遇到的一个困难，啊，因为年轻人对中医不认识，啊，所以不肯去学习，啊，只看眼前是急功好利，啊，这个中医真正是救人。第四个问题，他说：“小儿是家族中的长孙，今年20，是家中老人坚持必须要大摆婚宴酒席庆祝，是弟子夫妻与公婆言啊，这个和言爱语多次沟通，始终没有办法改变老人观念。”以素席代替，请问有什么方法可以补救啊？煞生所接下来的冤业，做超度的佛事啊，给这些被杀的这些众生呢，啊，超度啊，这个方法可以弥补啊。如果你说是在这个。庆典啊，里面的时候，借神一笔钱来做超度佛事，啊，或者是做一些功德了，把这功德回向给他们，
专门来回向，这都是好事情。像这个印经呢，是个好事情。这个佛门里面好事很多。介绍人听闻正法，这都是好事情。或者是在这个道场，特别举办一个佛七法会，佛七完了之后，就是三十七念佛寺，这个佛七三十七念，通通来超度这些被杀的这些冤亲债主，这是很好的方法。那么再就是印经放生，布施医药啊，都做这些好事。第五，他说：“请问吃肉之前，肉食之前呢，可以念十声佛号吗？”你们自己想想合不合适。这个就说我要吃众生肉，我恐怕佛不知道，你要通知佛一下，我现在在吃众生肉了。说实在的话的时候，如果希望我们自己健康长寿，最好不吃众生肉，不吃众生肉的果报，健康长寿。下面一个问题是：如果桌上摆放肉食，自己不吃，或只吃肉边菜，可以念声声佛号吗？可以。你最好的时候，声声佛号念完的时候，你默默地发愿，希望这些众生，跟你一起念佛，求生净土，求往生。来生呢，不要再做畜生，不要再给这些众生呢结冤仇了。这样很好。吃肉边菜是对的，这是在不得已的状况之下可以这么做。第七，请问吃三净肉之前可以念供养咒吗？最好不需要。还是我刚才说的这个方法，念佛给这些众生回向，希望他们早生净土，不再给众生结冤仇，冤冤相报啊，没完没了，彼此双方都痛苦，最后一个问题，他说：“我请了东天摩山举行三十七念佛寺的光碟回家播放，但因家中难免有繁琐家事要处理，请问这样会使众生们烦恼吗？”你播放的时候最好有一定的时候，恭恭敬敬的，就像在三十七念一样，那个功德很大。如果你专门放给他听呢，那么你们自己不参加行，你自己睡觉的时候，你把电视机打开，专门供养鬼神，这也是个好方法，这样子就不会打搅了，你们都已经休息，这是个好方法。下面是网路同学提问，第一个是无量寿经的两个疑问，一是往生到边地已成的众生有两种，一个是
以疑惑心修诸功德，愿生净土，但不了佛智。啊，这是一种僧道啊，遍地一尘。但是你要知道，他虽然有疑惑，但是他真念，他真求往生。如果他不是真念真求往生，他边尘也没分，边地没有分，啊，这个要知道，啊，他是什么心理去往生呢？我认真去做，啊，能往生当然更好，不能往生就算了，是这种念头，所以他是真干，他不是假的，所以他才能往生啊，啊，往生边地一尘也不错啊。啊，总算是到极乐世界了，他不会退转了。啊，遍地一尘是佛经上讲的，大概要耽误啊500年。500年呢，是我们人间的500年，啊，不是天上的，哎，人间500年。哎，这500年之后啊，这最长的，最长的500年，他就入品位了。他就得到品位了，哎，那么这个是有短的还不需要，那你就是一念忏悔，哎，我错了，不应该怀疑，马上就这个花开见佛了，就入位了，啊，所以这个一定要懂，啊，可是每一个人的觉悟的时间快慢不一样，最慢的500年，他一定会觉悟，啊，看到别人觉悟的时候，他自己就会觉悟了。所以这是这个道理呀，要懂。他不是不干，不是疑心很重啊，他是半信半疑，他真干，哎，比一般人干得还认真啊。所以一般人临命终时去不了，他能去得了啊。道理在此地，这是怀疑佛的智慧，不了解佛的智慧。第二种呢，由众生于自善根呢不能生心，啊，这是第二种。第二种是怕什么呢？怕自己没有善根，哎，那是佛菩萨的境界，我有什么资格可以去啊？啊，虽然疑惑自己善根福德因缘不够啊，他也真干，就是试试看，哎，能往生更好了，不能往生就算了，啊，总而言之都是抱这种心理，就是。两种疑惑，一种是疑惑佛智，一种是疑惑自己的善根，啊，那么这个就是，哎，藕益大师在要解里面给我们讲的信心，啊，他信心讲6个，信自、信他，啊，信理、信事、信因、信果，那这2个疑问呢，就是信自跟信他上产生的怀疑。啊，所以产生怀疑，他真干，啊，他一点不含糊，啊，他就是抱着说试试看的心理，但是试试看他很认真，啊，所以他也能成功。第二，是第38品呢，读到阿弥陀佛色相端严，如黄金山高处一切诸世界上。请问为何将阿弥陀佛的色相啊比喻为黄金山？山是高大稳重，啊，取这个意思。黄金是在所有一切物质里面的唯一它不变的，啊，它永恒不变，所以它珍贵地方在此地。啊，你像银，它会氧化，啊，它会变成黑色，啊，这个金银铜铁的时候，只有金它不变，其他都会变，颜色都会变，啊，所以你到时候你一定要处理，不处理的话的时候，它就变黑了，它本来的颜色不能现前，所以金之可贵呀，在此地，啊，那么用这个金色就是它的清净庄严永恒不变，是取这个意思，啊，用这个来表法。
下面一个问题说，后学曾听师父说周公是孔夫子最敬仰的圣贤，但是为何世人把男女之间的鱼水之欢比喻成孟周公？这个事情我不知道是什么意思啊。这个孟周公我听说是书里面记载是孔夫子啊，孔夫子最仰慕周公啊，他说我很久没有梦到周公了啊，这就是说明我的功夫好像怕退转了啊，是这个意思。那此地讲孟周公，我就不懂这是什么意思啊，你可以去查考查考啊，这个世间一般的这个学说从哪里出来的啊，这个我不知道。第五个问题说，弟子在网上看到黄念祖老居士的开示，说阿弥陀佛的阿字应该要念成啊，念阿，念正确的音功德无量啊，请示法师。这个音到底哪个音正确很难说了，那一定要问释迦牟尼佛，对吧？你说我们任何一个国家民族这个语言音声古今差别很大啊，这个是一定的道理啊。所以从前这个咒念的时候都很灵，现在咒念的都不灵，什么原因呢？音不准确啊。可是音虽然不准确了，有一个方法，你能够真诚恭敬，音不准确也没关系，至诚能感通啊。就像我们跟这个一般人交往，我们语言不同，但是他那个诚恳的心露在他的眼神上，他的这个态度上，我们能够感受啊。虽然语言不同的时候可以能感受得到啊，这个人很诚恳啊，这个人很老实啊，这个人是个好人啊，能够感动啊，所以至诚感动啊。那么这种例子古时候很多啊。在佛门里面有个小故事啊，这个小故事是有出处的啊，我记不得了，老和尚给我讲的啊。我们以前受戒的时候，这个戒和尚跟我们说这个小故事啊，就是念咒的时候我们怀疑嘛，就是音声这不准确能灵吗啊。他说从前有一个老太太啊，念六字大明咒啊，他用两个豆子啊，用这个两个小杯子一样，里面装的黑豆啊，他念一声呢，哪有就像念珠一样。哎，念久了之后啊，他念的有感应，他念一声那个豆子自己会跳过来。哎，不要用手拿，自己会跳过来。哎，就有这个感应。啊，就有人给他讲啊，老太太啊，你念这个字音念错了。啊，唵嘛呢呗咪吽啊，他念的是唵嘛呢呗咪牛。哎，那个豆子会跳，他是不念错了，唵嘛呢呗咪吽啊。他说好，我念唵嘛呢呗咪吽，豆子不跳了。这这别相信，我还是念唵嘛呢呗咪牛，他又跳了。所以这是诚则灵啊。哎，音声念得很正确，没有诚意啊，不灵啊。真有诚意，音声念错了也灵啊。啊，所以黄老居士这样说，那你看看地贤法师啊，谭旭法师，他就不是这样说法。
人家就问他的人都行，哎，只要你诚心去念，啊，南无阿弥陀佛行，啊，阿弥陀佛也行，啊，人各种方言都不一样吗？啊，那难道念的音不准确都不能往生吗？音念的不准确的往生的还挺多了，那念准确的不能往生的也很多了，就这个要懂。但是梵音它是念阿，啊，念阿弥陀佛，啊，可是我们中国特别是南方都念阿弥陀佛，哎，你看谭旭法师念阿弥陀佛，地仙法师也念阿弥陀佛，所以这个我们不需要在这里去计较，啊，总是真诚清净平等，啊，最重要的还是把妄想分别执着断掉，你的心跟佛心就相应了，啊，真心现前嘛，这个比什么都重要，啊，所以不再行事，啊。第六个问题是说，每天早课时上香，这日久啊，香炉的灰满了，请问香灰应如何处理？香灰满了之后，你可以把香灰呀包起来供养别人。有很多人的时候，他找不到香灰，啊，这是我们同修当中的很多，他想烧香找不到香灰，找不到香灰，有人用米，有人用其他的东西，啊，用沙，啊，那么另外就是，你可以到寺庙里，寺庙里有大香炉。那个大鼎呢，那个很大，可以放在那里面。啊，如果再找不到的话，这个香灰可以埋在干净的泥土里面。啊，你挖深一点，埋在下面。啊，或者是放在水边，水要是流水，啊，不是死水，流水，啊，放在这个水里面都可以。啊，总是你有一个真诚心。恭敬心来处理，啊，这个就正确了。第七个问题的，世界上各地有许多地方希望成立净宗学会，请问应如何办理？需经过什么样的审核标准？净宗学会没有世界组织。啊，每一个会都是独立的，啊，没人管他，啊，所以你们自己如果有几个志同道合，都可以成立。啊，那么我们讲了也很久，净宗学会就是古时候的联社，古时候叫联社，哎，叫联社，专门是以念佛为宗旨，啊，念佛求生净土。啊，这是净土宗的道场。啊，那印光大师教给我们的方法非常好，啊，道场不需要大，啊，小小道场就行，啊，他老人家主张，共修的人最好不超过20个人，那要是有这么大一个场地就够了，啊，20个人在一起念佛，啊，在一块。学经教，啊，经教呢是以净宗经典为主，啊，要专修，不能杂修，啊，都可以成立。啊，那么你要想规矩呢，那最好，印光大师是我们最好的榜样。啊，你去读文钞，啊，依照他的教训呢去修行。决定不会走错路，啊，那么可以跟其他的净宗学会就交流，啊，但是净宗学会很多有如法的，也有少数不如法，啊，你都看看，都去参考参考，啊，
有没有法师领导没有关系。啊，居士们可以自己发心，自己学习。啊，你比如像这个早晚功课，自己不会敲念，没有这个也无所谓。人家那个净宗学会里面修得好的，录一套光碟来，我们做早晚课，打开这个电视机，我们放这个光碟，跟着一起做，很好了吗？做熟了，那仪规自然就学会了。啊，甚至于你们要想学37年，都可以用这个方法。啊，所以天下无难事，只怕有心人的。啊，真正肯学，没有学不会的。啊，真正肯学，如果是仪规有错误啊，确实也会感应佛菩萨，应化来教你。来指点你，啊，这是真的，不是假的啊！啊，所以这个净宗学会没有向哪个人申请登记的，没有，啊，向当地佛教会登记，啊，在中国当地这个佛教协会，啊，就可以了。最后一个问题说，如果要建立万姓先祖纪念堂，请问呢应如何办理？这是好事情啊，这个是我们中国传统的大根大本啊，提倡孝道，很好啊，能有这种机缘呢，这个是好事情，可以做。那我们现在这个万姓先祖纪念堂啊，这些资料啊，最完整的是在林子居士他手上有完整经资料啊，他是我们此地这个协会啊最初的会长啊，现在他常住在北京啊，那么可以跟他联络啊，他可以帮助你。他手上有完整资料。哦，这个后面怎么会有相同的？那后面香港同学呢，有两个问题。第一个问题，请问相夫教子的相字应如何理解？这个相就是帮助啊，做太太的人一定要帮助先生教儿女啊，因为在古时候社会的制度是男主外，女主内。啊，换一句话说呢，我们在讲习里头曾经做过多次的报告。啊，五伦里头，男夫妇有别。啊，那个别是什么意思呢？别是不同的任务。啊，夫妇两个人组成一个家庭。家庭是社会最小的组织啊，是基本的一个组织啊。那么家庭里面两桩事情啊，一个是家庭经济生活啊，另外一个呢就是培养下一代，这是两桩大事啊。中国古人所谓是不孝有三，无后为大了。啊，那教育下一代，这是大事，这不是小事。啊，教育下一代这个事情啊，比出去赚钱谋生呢还要大。
就是比你的经济生活还要大。所以妇女所负的责任超过男子。在中国历代的时候，这妇女确实是最伟大的。你没有贤母，这个社会上就没有贤人。教子重要，教女一样重要。所以相夫教子，这个就是这个责任就分得很清楚啊。先生负责家庭经济生活，太太负责的是教育儿女。那么教育儿女怎么教法呢？身教。所以《弟子规》给诸位说，不是叫小孩念的，不是叫小孩做的，小孩他哪懂得？那婴儿刚生下来，你怎么教他了？是做父母的人，把《弟子规》每一天落实，做到了，让小孩看，身教啊！天天做给他看呐。在小孩面前绝对没有负面的，你夫妻不好闹意见，可不能让小孩看见，可不能给他听见，为什么呢？那个坏的印象就他就学坏了，所以三年当中他看不到一点不善的，他所看到、所听到的、所接触到的，纯净纯善，这还得了？这就是圣人呐、那圣人的根就是从这生的。所以这个做母亲的人非常辛苦啊，怎么样装也要装个好样子给儿女看，这是真正负责尽职，你的儿女才变成真正好人。这社会上虽然是不好的时候，他不会被染污。所以你从这里扎根，这小孩就好教了。现在为什么说小孩不好教呢？你从小没扎根嘛。这最重要的，你看连西方人都晓得，所以他们讲儿童教育最重要的是五岁之前。五岁之前能够扎根的话，往后就很好教；五岁之前没有扎根的时候，以后就很难教。可是西方人现在才谈到，像汤恩比博士他们在谈到这个问题啊。但是中国是在五千年已经做到了，已经做到了，所以这个国家民族了不起啊，这是汤恩比所说的这个21世纪整个世界的动乱，只有中国孔孟学说跟大乘佛法能救我，除这个之外没有办法。他看得很准确，那中国这个孔孟是什么东西？实在讲就是《弟子规》，你不从《弟子规》上，那个四书五经没用啊，做不到啊，学了做不到啊，一定要从《弟子规》上扎根。大乘佛法像华严楞严这个能做到吗？一定要从十善业道，你要不在十善业道上扎根，不在这个弟子规上扎根，就都落空，这大经大论全都落空，所以都变成佛学，学佛的人变成佛学，学儒的人变成儒学，社会一样乱，一样动，无法挽救所以今天要真正挽救这个世界，就是要劝人真正要学儒，真正要学佛，不能搞佛学，不能搞儒学，不可以把它当作一门学问来做，要把它变成自己的日常生活。你才真正的受用。所以你想教小孩，你自己这样做了，不知不觉你就变成圣人了。
你变成圣人，你的儿女从小都是看父母的，哎，都是向父母学习的，那上行下效。这中国的教育啊，这个教字的本意就是上行下效，啊，所以谚语所讲的嘛，上梁不正下梁歪嘛。啊，你做父母做得不像，你的儿子会比你加倍快。你说这个多重要，啊，他不是跟你学的一模一样，哎，学的要加利息的，所以你好，他比你学的更好。你不好，他比你学得更坏，啊，所以这个道理一定要懂，啊，这个是古人经验之谈呐，那在中国五千年的经验呢，你不能不服啊，啊，所以《弟子规》是要自己学，啊，所以现在我们这个提倡的方法，啊，连外国都是一样，啊。男女老少，各行各业，大家一起来学，你才能收到效果。你现在就叫小朋友学，你做父母的人不学，哎，他学了几天之后，他看到你父母，你看你们都做的不对呀，你们做的不对，为什么叫我做？他不相信你了，啊，所以你做的完全都做的对的，他没有话说。啊，他自自然然喜欢跟你学习，啊，所以父母永远是这个儿女心目当中的偶像，啊，真的，五岁之前，啊，所以现在的麻烦太大了，啊，夫妻两个都去上班，啊，小孩交给佣人，啊，或者是天天交给。叫他去看电视，去玩电脑，啊，那个一接触就坏了，啊，再回头太难了。哎，你要想到回头可不是容易事情，啊，你们在社会上做再好的事业，再成功的事业，你后代没有了，啊，你要不要后代？啊，你要后代，那你就。放弃工作，回家去认真地相夫教子。底下一个问题是：发布施中当中有内财布施，那么内财布施中有发布施吗？有。啊，这个布施都有连带关系。啊，内财布施里面怎么会没有发布施呢？我天天在这里讲经，讲经用身体是内财，啊，跟大家讲那个道理不就是发布施吗？啊，发布施里面有内财布施，你比如说我们赠送大藏经、送佛法，我把它送到家，我辛辛苦苦送下去，这是我的内财布施啊。那布施的是经典的，啊，是这些善书啊，啊，所以通通都有连带关系。啊，你只要发心布施，这个发布施里面的时候还有无为布施，因为经教你学了之后开智慧了，啊，智慧开了之后啊，你就会远离一切恐怖颠倒妄想，那就属于无为布施啊。啊，只有什么用外财，啊，我用钱财去做一点好事，啊，甚至于自己根本就不参与，啊，哪里送一点钱去做好事，啊，自己还是吃喝玩乐，那这个功德就很小，啊，这个里头没有发布施，没有聪明智慧，也没有这个健康长寿。所以你细细去思维，你去观察，啊，会修的，啊，财布施里头有法有无为，啊，不会施的时候，那就范围比较小一点，啊，有求必应，啊，有求呢，你得的果报不大，
无求得的更大。啊，你只去做好事，不要有任何目的，哦，那个果报不可思议。啊，如果自己有目的，你目的会达到，那反而小，啊，不是很殊胜。啊，这些一定要常常读经，常常听经，你就会明了了。啊，那么我们今年是大年初七了，啊，我们在一起解答这些问题，都是属于财布施、法布施。啊，我们在一块学习，用体力、用精神，这是内财布施。啊，你们到地方来也是内财布施，啊，为什么呢？影响大家嘛。啊，使大众都生欢喜心嘛。啊，这就是我们的共同的内财布施。啊，我们闻法很欢喜，啊，我们明白了，我们能够依教奉行，啊，应用在自己生活当中，你就得到了，啊，殊胜功德利益就得到了。那你肯这样做，你会影响你的家人，你会影响邻居、亲戚朋友。今天国家提倡和谐社会，啊，在香港都是住的大楼公寓，平常隔壁的时候都不往来，不行啊，我们要带头啊，和谐从我家做起啊，从我这个社区做起，哎，我每一家敲敲门去拜拜年的，啊，去认识认识啊，啊，那么这个过年的时候，我们这个经书好不好做礼物，我就不晓得风俗了。在从前，人家听书啊，他过年都去赌博嘛。哎呀，送书给我那是不吉利呀，是不是？啊，怎么你要书是不是？所以看看是不是有这种风俗啊？我们也不要违背这些风俗，啊，斟酌情形的时候，啊，送他一点东西，啊，甚至像邻居啊，可以送点礼物，啊，书他不要嘛。送光碟也许可以吧，是光碟不是书啊，对不对？送光碟也很好，是吧？再送一点点心，啊，买一点小点心的时候，这个邻居啊、上下的时候都送送送，哎，都结个善缘，哎，这个好事情，哎，那我们对他好，他们也会对我们好，啊，不可以互相不往来啊。好，这就是这个果报不可思议。好，今天时间到了，这个也正好啊，在问题当中。